岁月匆匆，像春风，多少故事。你懂不懂规矩？叫我儿子是吧？谁能无悔？谁能无泪？爱恨交错，不停的轮回。相聚分离，又是心痛。多少无奈？哎妈，懂不懂规矩？坐这里干嘛？坐坐坐，这我的位置。嗯？哎，妈。这里面是怎么的？你爱吃的哦，爱吃的肉是吧？那我吃这个肉。这是妈给我的。什么妈给你的？肉当然是给我准备的，你吃这个面条。哎，这鸡蛋，鸡蛋也给你吃。我也想吃这个。你吃怎么吃啊？我不跟你讲了，我妈给我准备的，真是的。妈，那我吃了啊。等一下，有人。哦，哈哈哈哈哈！对，等会再吃，等下这娘们又抢我们的。笑，笑鬼。臭小子，今天老娘教教你怎么对老婆吃独食是要付出代价的。嗯，哎呦我的妈！原来婆婆把肉都放我碗里了，开心。这个肉闻着真香啊，果然亲生的待遇不一样。妈，我好饿啊！要不这样，你就帮我冲杯这个黑芝麻来。啊？这不是我买的吗？什么你买的呀？这个家里所有的吃的都是我的，懂不懂啊？臭不要脸！妈，谢谢妈。先暖暖胃，待会好吃哦。嗯，你不知道，给妈拿一杯。嗯，妈不喜欢吃。有点想动手了。嗯，这个黑芝麻核桃桑葚粉呢，吃起来软糯香甜，饱腹感还很强。这个一定很贵吧？你是不是又乱花我钱了？我没有乱花钱，而且也不贵。这么笨，真想把你塞回我肚子里去。吃饱了？吃饱了。嗯，吃饱了，我要吃我的肉了吗？哎，怎么是骨头啊？肉了吗？肉呢？打他！喂，快点吃筷子吃了，还是肉？这是妈的。什么妈的？我都不够吃，凭什么给他吃？他又不赚钱。来来来，烧烤来了。烧烤吧。妈，真的假的？真的是烧烤啊，哈哈，烤肠我最喜欢吃的。有烧烤吃这个米饭，米饭给你吃。我吃烧烤。我也想吃烧烤。你吃什么吃啊？我妈给我吃的，我都不够吃的。哼，你吃这个米饭。哼，妈，我想喝点，你就帮我拿点酒。哼哼哼，是吧，吃你的白米饭。哼，还想吃我的烧烤。来自亲妈的爱。妈，太好吃了。等一下。哇，对，我们现在打开，他又抢我们吃的。哼，你想抢我烧烤吃是吧？没门。哼，儿媳，你就踏踏实实的吃，今天婆婆帮你收拾他。有人。老妈跟我真是心有灵犀，我今天想喝点烧烤，他就帮我准备好了。你别笑，妈，我有点饿，我吃个香蕉，你不吃吧？尴尬了。嗯，这婆娘是几年没吃饭吗？这么来劲？今天的外婆菜炒蛋也太下饭了，米饭必须来上三碗。
儿子今天只有流口水的份了。这看起来好好吃的吧？那当然了，这个是外婆菜。嗯，外婆菜。嗯，我们小时候是那个外婆菜吗？对，我吃光了，真的。好吧，给我烧烤啊！你毛都没有吃，哼！不吃就不给你，不给我就不给我呗。我有外婆菜，我不知道有多香了。好戏马上开始了。嗯，吃饱了？不饱。哼，吃饱了，我要吃我的烧烤了。哼，羊腰子来一个。嗯，啥情况？羊肉串来一个。嗯，鱿鱼丝来一个。嗯。哎妈，怎么是空的？你是迷什么？你个畜生鬼！妈，还有蛋呢，我吃蛋。我儿子还没来，叫我儿子吃饭。啊。把一根火柴将涌泉点亮。哎妈，你干嘛？坐我位置干嘛？走走走。嗯？吃个蛋。给我儿子吃的。给我吃的吗？妈，这个饭好像也不太够呀。不该都给我儿子吃。嗯，差不多了。婆婆今天是怎么了？我妈咋不见了？应该是去帮我准备好吃的了。来，儿子吃烧烤，烧烤。烧烤？真的假的吗？嗯？呀，真的烧烤啊！你烧烤吃是白米饭，来分一分给你吃。我也想吃烧烤。你这怎么烧烤啊？有白米饭吃就不错了，还有做菜，都给你吃，来，快吃。妈，这里面有没有羊肉啊？烤鸭子有没有？都有啊，又有没有？有啊，那我吃了。哦，对对对，这还有个外人，要不瞧我们吃哈？你别笑，好烧啊。儿子的想象力还真丰富，今天帮儿媳妇治治他这爱吃独食的老公。嗯，这老妈是怎么做的菜？怎么一碗光秃秃的没菜？没菜不应该蒸肉才好吃吗？这不行。哎，我先吃个香蕉。这小子要流口水了，儿媳妇得抓点紧，被这小子发现了就没得吃了。妈，妈不喜欢吃。你还真会替为娘着想啊。妈，我都看饿了，要不这样，我就吃一根羊肉串好不好？哎呀，别急。叮叮叮，好险啊。这个糯米笋妈炒的也太好吃了吧。哇，这上你自己一辈子没吃过饭了，这么香。哦，你不懂，这个糯米笋啊特别下饭。这小子快顶不住了。你吃我的干嘛？好啊，来我烧烤啊，猪圈都没你的份。嫁给你十年了，就没有吃到过你的东西。哎呦我的妈！吃饱了？不饱。吃饱了，我吃了。我吃我的烧烤了。哎，嗯，青菜，空竹签，妈，你是谁？怎么？